万福金安，都起来吧。谢皇太后。陛下，这五位郡主就是最后选出来的良家子了。陛下，你看谁可以当皇后，就把这金头面赐给他。儿子不敢擅传，还请母后定夺。母后知道陛下的孝心。 这金头面一次，就是我大圣未来的皇后了。你可曾记得与我的商议？母后，儿子记得，儿子感谢母后体谅。陛下，看得出你身子不适，别误了立后吉时，就由母后代儿宣之吧。 西岐王之女，司徒贞，端庄大气，品性优良，赐金头面。恭喜司徒郡主，谢皇太后恩典，萧氏、常氏封为淑妃、德妃。恭喜二位郡主。 陛下还不知道吧？太后把若轩郡主许配给了七殿下，臣妾真替七殿下感到高兴，娶了这么标致的王妃。臣妾先告退了。